与男神有约，今天约的是 Joe， 是吧？也可以叫我子琪。子琪，因为我从一开始认识你就是叫 Joe。对，中间有一段时间可能比较没有联络，但是还是常常看到你的广告在这。对，没错没错。其实跟姐夫你也是认识了将近有10年以上了。10年前在网络上看到你的唱歌的视频，我就写了email 还是留言说你有被签了吗之类的。我记得是 YouTube 留言。对，是。你还记得这个事？记得。讲了这之后，过了1年你就回来台湾发展。对，没错。是因为我的关系吗？小部分啊。是好是坏？因为自己非常喜欢唱歌，想说还是有个歌手的梦，对，明星的梦，所以你才会去在 YouTube 上发了这个唱歌的视频嘛？对，没错。因为其实我一直在想这个事情，打从我邀请你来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想这个事情。你在回来台湾之后，并没有往唱歌这一条路，反而去拍广告了。其实一开始是有去尝试的，因为我觉得那时候有算是怎么讲通路吧。一个就是你，另外一条路其实是香港。对，因为其实当初就是有2位，其中一位是你，另外一位其实是一个香港的一个算是老牌歌手吧，他也是看到我的视频，所以他其实也是有跟我联络。所以当初我回来是台湾想试试看，香港也想去试试看这样子。其实我觉得想追求这个歌手的梦。可能也是运气吧，还有一些方面就没有走得很顺，结果就稍微放弃了。因为那个时候你回来应该是30出头，其实那时候年纪也不小，差不多32、33吧。因为那时候需要的歌手的年龄应该都是在20上下，没错。那超过30岁，不管是唱片公司也好，经纪公司也好，都会觉得有点危险。对。但是我觉得很不错，你走上了广告这个，如何接触到你的第一支广告？其实有一天是走在忠孝东路的街头上，刚好就是有个 casting 看到我，然后他就是反正就是一个女孩子，就是往我这边走，然后她一直在注意我。我一开始觉得这个人怪怪的，就原来他是 casting， 然后他才去来 approach， 来问我，就说你对拍广告有没有兴趣？那一切就从那个开始。其实你心中是很开心的，是蛮开心的，因为毕竟也是拍了有30-40支的广告、微电影MV 这方面。最近是 BMW 是不是？最近 BMW 对，像汽车广告有拍过蛮多个品牌，像凯迪拉克，而且那支还是去大陆拍的，也拍过 Mitsubishi Nissan。然后这一次终于可以让我拍到一个欧洲的那个高级那个轿车的广告，所以蛮开心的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每一次都是一个经验，然后就能多一个作品就多一个作品。对，以后到一个年纪可以回头去看这些作品，蛮开心的。对。其实除了汽车广告之外，例如说还有像银行啊、信用卡对，食品啊，台湾大哥大中华航空的联名卡。也有拍过，那这次我其实自己还蛮满意的，因为当初是要去意大利拍，对，然后我没有去过意大利，然后趁这个机会也是免费吃住，然后加上又多一个作品，其实过去这8年的这些经验，拍摄经验其实是开心的，但纯粹其实是一个兴趣，对啊，因为人会老，人是会老了嘛，对不对？还好，你现在看起来还是样子其实没有变啦。谢谢。对，那我记得我的第一支微电影也是有找你来。对，而且我印象蛮深刻。我老实说，过程当中你着实让我困扰了一下，那是你的发音是哦，对不对？会太紧张。第一可能没有经验吧。对，然后第二，毕竟在美国住蛮久的，我自己是不认为说我有什么 ABC 腔。对，当我回台湾，就是一开口，大家都认为说。他说：“你是大陆人吗？”也有人问我说：“你是香港人吗？”对，我印象其实还蛮深刻。我那时候其实纠正了你那个很多。那其实我觉得除此之外，但是在这个上面其实都很 OK 的。每一支作品都会累积一些经验，
而且其实必须说了，姐夫认识你，我认识你这么久，虽然这几年有时候不一定常会联络，但是你的态度，你对我的各个的方式，讲话态度方式都是非常非常的 nice。8年的这个过程里面啊，有没有让你最难忘的一次拍戏的经验？不管是广告也好，微电影也好。除了就是我第一次跟姐夫你拍这个《情这个微电影，我觉得学习到蛮多。接下来就是有一部电视电影，对，那个叫《十日单身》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比较瞎的一次那个拍摄经验，就是那次姐夫你也我大概知道，就是48小时的那个影片拍摄计划嘛。对，那次是我记得是那个主持人是聂远，对，他主办人，对。其实我也不记得那次为什么会去参与这个拍摄计划，只不过被分配到一个比较瞎的一个队。其实所以你是被分配的，而不是这些人原来是你的朋友。我记得是朋友介绍，但那一群人我大多数都不认识。我记得其实是不认识，虽然这个应该有点时间了，大概6年前吧。我们这个剧组，然后导演很多演员，其实人都是蛮好的，毕竟说是个不错的拍摄经验。对，但是就是有点瞎。听说刚开始要拍的时候就开始吵架了，是吧？对啊，我们从一开始就是要开始拍摄的时候，正要忙的时候，大家要开始吵架。就是大家每一个人的意见就是加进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困在那儿了。48小时前，我们是有聚在一起开个会，对，然后没想到就当初就意见不合，然后就吵起来了。比如说摄影师要这样拍，灯光师要这样打，然后导演都哪里不满意，这样的，对不对？其实这种情况，其实在任何的剧组都可能会发生，只是说在那个48小时里面，你要出这种事，那可能影片会完成不了。对，没错，那时候我们最怕就是这样，因为我们有时间限制嘛，所以我们临时也是就是透过几位就是剧组里面的几位。又调了一些人过来支援。我们那时候已经半夜大概就12点1点了嘛，那个剧本还没有决定，然后我们要重新想剧本。那最痛苦的是就是他们意见真的很多，所以我们大概到4、5点的时候，清晨4、5点才知道说我们要拍摄的方向跟剧本往哪个方向走。所以应该显然到最后成绩也不是太好。有尽量把它完成，但是我们的配音最后其实是失败的。48小时内，毕竟还是要有休息的时间嘛。没有，我们非常累，就几乎没有睡觉。这个比赛我参加3次，你的那一次是我去当侧拍，那一次我应该比你还辛苦，因为我大概跑了10几20个点吧。对啊，就是每个地方去看一下，去拍一下这样子。到你们那边的时候，虽然时间大概不长，但是隐隐约约也是有感受到你们现场一些某种怪异的气氛在那边。怪异，对，就是很不 organized 的感觉。对啊，对，算是一个黑历史吧。对，可能你会觉得做得不好，跟你的处女座完美性格其实很不搭，对不对？可以这么说。对。所以那时候你的心情是怎么样？因为我这人的个性，对了，我处女座，然后加上我是 A 型，所以我要么不去做，要么做，我就是要把它做到完美。尤其是艺术方面、音乐设计方面，对，或者自己拍广告，如果就是常会看到一些瑕疵，就会去挑那个毛病。所以那次，敢怒不敢言。有一点。就是非常生气，但是你好像又不能说什么，因为你是演员，跟大家又不熟，所以不敢就说刚认识不久就跟人家动怒这样子，对，发脾气。你是常动怒的人吗？其实不是，因为平常我在别人我的外表跟就是我的待人处事啊，都让人家觉得我很 nice， 但其实我也是有脾气的人。那你的底线可能是在什么样的地方，你就会真的是，如果当天心情特别不好的话，然后真的是这个某某人如果很白目的真的踩到
底线越过线的话，可能就是会爆发吧。然后当下可能会让身边人会有点吓到。是那种暴怒，可以算是暴怒，就是曾经有发生过。自己不是很喜欢这样子。没有人喜欢。对，但也不一定，有些人就喜欢骂人。有些人就是他常常会动怒，会让大家所看到。但我其实是希望可以保持一个比较稳重、nice 一点的一面。对，所以这样子完美的性格，当大家可能没有太让你满意的时候，你会压抑下来，对不对？没错，你刚刚在问这个问题之前，我就想到压抑这两个字。是没错，我觉得这个跟天生的个性，跟也许跟星座血型也是有关系。Lord, I'm doing all I can to be a better man. 就之前还蛮常换女朋友的，那这是不是也是跟你自己本身的完美性格有关？蛮常换女朋友有吗？你记错了吧？没，其实每一段感情都是有在学习，跟人生一样。那其实你这样讲，我觉得蛮有趣的。可能的确以前是想要找到一个完美的对象，但到一个年纪，成熟的年纪，你就知道不可能找到完美的。也许我的天性是想要找到一个完美的，但是其实要学着包容，对，迁就，我觉得那是更重要的。那是不是也是跟补偿可能父母离异这件事？对，其实毕竟就我自己家庭就是父母是离婚的嘛，那收场也是不是很好看。我觉得也是有影响到小孩子啊、家庭嘛，所以自己结婚的对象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。既然如果真的是要在一起，就是长长久久，就是不允许离婚的。所以可能也是因为这样的原因，导致我现在还没有结婚。所以可能会抱持着不婚主义呢，还是总有一天还是会想要？我是想结婚的，对。那我就假设一个问题好了，当你看到一个男的，几乎就是你的那个理想的对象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考虑？我是应该是不会考虑的。对，在那一方面是不会去想。对，在与人交往的过程当中，你是比较主动的，还是比较偏被动？其实我认为我自己是比较被动一点的。对，比较被动一点。什么样的女生会让你心动？当然视觉嘛，一开始你说也不是肤浅，但就是一个感觉，那个感觉跟视觉还是有关系的。然后再来就是谈吐聊天。当然你声音好听是一回事，但是我们聊天的内容非常重要。当然我也是觉得，女孩子本身要心地善良。心地善良，心地善良是蛮重要的。对。可能到最后会你觉得不够的原因会是在哪里？通常都是可能有吵架争吵吧。如果吵架次数比较多的话，会让我会比较反感一点。这个难免嘛，我觉得大家都是这样子。对，那如果大家没有办法改进的话，我就觉得吵架没关系，有问题没关系，要找到对的方式去解决。你解决不了的话，我就会认为说这个结婚以后一定会离婚。这是我常常会有那个理念想法这样子。所以你是一个在感情上也算是一个很理智的哦。理智啊，可以这么说吧。对，我觉得理智一点好。我认为一定要先了解，对，再去结婚。对 ，OK， 我觉得有些人就是太冲动的闪婚啊，我个人是不会这样子的。对，但我现在的尤其是我们现在人的时间也不多，我也不是说一定要交往什么2年3年才可以结婚。我觉得密切的那个交往见面6个月内，我觉得6个月就差不多可以了解看到对方的个性，而且就像我讲，不是要追求完美。我是觉得各方面只要好，
多过于不好，我觉得那个就值得可以走下去。坏多过于好，那我觉得通常就是对，不是。那你会想要小孩吗？我不排斥有小孩子，而且我自己知道其实我蛮喜欢小孩子的，我也是蛮懂得跟他们讲话沟通，因为有些人是不懂。对，我自己非常自己知道，因为我曾经还去算是帮忙啦，帮我朋友的那个蒙特梭利幼儿园教过2个月的小孩子。那次我也是觉得说，第一他需要帮忙，第二我想要挑战自己，我想让我自己说，我到底是不是适合有小孩子？对，我觉得是可以跟他们好好相处的。当然，现在的我不排斥有小孩子，但是如果真的没有，其实我也是 OK 的。对，从刚刚我们聊了之后，其实我真的觉得你是真的就是一个天生的完美主义的一个人，你的所有的东西都组织得很好，对不对？即便是你可能看似冲动的回到了台湾去做你的演艺的工作，但是你其实并没有像其他人那样可能例如说是生活困苦啊，或者是什么没工作的时候，就可能3餐没饭吃。其实你还是有做一些让自己生活也还不错的一些方法，是不是？虽然拍过那么多支广告，但也不是每天在接，对，所以我还有在教线上英文。线上英文。对，那我教这个线上英文，它也是兼职的，但其实我自己也还算蛮喜欢的，因为我可以穿一条短裤，教学都可以。对，投资呢？我以前在美国有投资股票啊、选择权，但现在是比较没有，因为我觉得它还是第一要一笔资金，然后也是蛮大的风险，所以我现在其实比较 focus 主要在做的其实是经销那个美商保健品啊，对，透过这个跨境电商，然后就是全球一张网再来这样子的经营，所以是真的是很有生意头脑的一个人。还好，都在学习。这么多的工作里面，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？最喜欢的是哪一个？这个问题比较，因为它牵扯到了理想跟现实。唱歌当然是我自己是非常喜欢做的一件事情，但是当然，我刚刚不是说过我有这个想要做这个歌手的梦吗？没有完全实现嘛，但是我也去想过，如果我真的成为一位歌手的话，以我这个处女座 A 型的，可能会觉得蛮痛苦的。因为唱歌，你说把它当一个事业去做，其实是有很多其他事情要去 handle 啊，要去处理的，不是只是唱歌。所以还好，我没有，我觉得我还好也没有，就是真的是做所谓的艺人嘛。不管是出名或者不出名，对我会觉得我这个个性是不适合的。个性不适合啊。对。因为我这人是想比较多的。对。这又跟我的星座血型有关系。对，我会这人想很多，然后人家在背后讲你一些八卦，不管是尤其是负面嘛，即使我不有名，好不好，还是会非常影响我。对，那有些人就是从一只耳朵听进去，另外一只耳朵出来，我可能是会往心里去，这个大概几天，甚至4、5天，就比别人的时间去处理的时间来的长，我觉得。钻牛角尖会。就一直把别人对你讲的不好的话、批评一直放在心里，然后就觉得哪里不好，自己去找到那个缺点。但后来发现，其实自己没有不好，只是人家在嫉妒你。对，也是没错啦。人家会有时候，其实有时候我们人被讲，人家是的确是嫉妒的。当然，就是我自己可能也要学着怎么去克服这个，就是别人讲的东西，不要那么影响到自己的心情。这个也是我的一个缺点，我觉得。是。我们从电视广告上看到的你，基本上就是一个有为青年、好爸爸，也很有身份地位的人物，大家就是觉得你没缺点了。那你自己觉得
除了个性上的一些你这个所谓的完美主义之外，你还觉得自己还有什么样的缺点？想太多，我刚刚讲这方面其实是蛮辛苦的，对，然后，也希望更稳重一点吧。平常是小孩子吗？我现在有这个年纪，有成熟的一面，也还是有比较幼稚的一面。我猜一下好了，你是不是家里就是一尘不染，或者是东西要放在应该在的地方？我的确是有一点强迫症，没错。对，但是随着年龄，其实我觉得人的个性有在改。我是比较有点洁癖的人，但我发现长越大，就是也还好。但是我是有一点强迫症，比如说杯子，我可能会想要就是刻意把它全部都摆很整齐这样子。然后比如说有那个水嘛，标签都会把它摆正。对，那这就是个小强迫症，我觉得也还好。想象中的你几乎已经是快一模一样。虽然我们认识了很久了，但是中间真的有一段时间，也就是你去拍广告，我去做我的事，那没有。那今天真的很开心，那个就又再次，我们又在碰面这样子，那也更多了解你，不认识你的人可能也多了解你。下次再来吧。对，那个杰夫啊，谢谢，特别谢谢你，就是特别邀请我进来做一个专访，谢谢你，感谢，谢谢。